名字叫王月敏，我是207号，和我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首歌叫《我想有个家》。我是很好奇，你为什么会想选一首我们年代的歌呢？妈妈年代的歌呢？是你妈妈干的事吗？妈妈在哪？没事没事。其实我的妹妹她有一次有她的同学过来我们的家，他们要练习他们的跳舞，然后这个就是他们的歌曲，对，所以我觉得很好听，我很喜欢这个故事。所以我就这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吗？就是写这首歌的人，潘美辰，他小时候的时候没有一个温暖的家，
所以可是他看见别人有家，他们没有幸福，没有高兴，所以他就是这首歌就是告诉大家，你不需要一个温暖的家，还是可以有幸福。啊，讲得非常好，掌声鼓励一下。这个选手一看就是有做功课的，知道潘美辰，知道这么多故事背景在里面。其实心中有爱，哪里都是家，对不对？行，那我们听听评委老师的点评吧。从那个邵老师来，邵老师你开始。对不起，我主要是听到有些音准上面有些问题啊。主要我想还是呼吸的方法可以太高了，位置太高，在胸部最好能够放到肚脐下面丹田的位置。然后唱这个歌的 climax 就是最高潮的时候，我们希望听到比较有真的有力量的穿透力的声音出来，应该要有一些这些作为主要的画龙点睛的效果。谢谢。谢谢邵老师，赵芳老师。整体来说蛮好，请大家保持安静哈，请大家保持安静。整体来说蛮好，前面的时候呢，我想你可以再多一点点情感。这个歌我们都很熟很熟，所以是我们的歌，因为是我们的歌，不是选这个歌要很有勇气，因为它首先呢，它是倾诉的那个情感要更多一点，明白吗？你唱的时候太平稳，就没有什么太大的代入感。谢谢张芳老师。李老师来讲几句。我讲几句啊，音准啊这些地方刚刚几位老师都说了有一些小问题，我说一个好的，就是说你对整个这首歌的动态把握特别好，前面很平，到后边一点一遍比一遍要强，一遍比一遍要强，有 layers 是不是？对，但是有一点就是说你的气息总的技巧还没有能达到你想表达的情感，配合的不够好，还要需要练。但是你这个意识是非常好的，有很多歌手不知道这个，就说这首歌一定要在后边比前面强才行，这一点你做得非常好。Hi Sarah, something I wrote down was that I really love the tone of your voice, and I know as a panel we're always telling you what you could be doing better in this competition, but from my experience in competitions as well, sometimes it's important to go inside first yourself to see how you connect with the song, and that for me has personally helped me kind of relax as I perform, because I know what the song means to me, and it matters less sometimes how you connect to us, but first how you connect with the song itself. So yeah, I'd love to see that from you. Okay.就是我想说最后的，每一首歌你演戏的时候一定要记住你就是主角，不要说是潘美辰，是你这个故事 是你的，你我要有个家，你讲的不够说服力，我要有个家，一个不需要华丽的地方，这个一点点要出来，你知道吗？这样的话就打动我们了，你现在是不够好。那接下来请评委老师亮分。赵芳老师94.2，邵老师你的分数呢 ？OK， 94。李老师95 ，Leo 95 ，Martin 老师95.5。谢谢我们的评委老师，谢谢我们的选手，辛苦了，辛苦了。好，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最后一位了。等一下。